如果你在牌桌上遇见一个人，他总是像这样咳嗽，赶快离开，不要带任何的迟疑，因为这种老千他们的手是最快的。好，这样我用4张牌啊来给你演示一下老千是怎么锻炼手速的。很简单，他们只练一个动作，就是把一张牌翻过来。因为像这样，你看翻过来翻过去，这个翻牌的动作是很大很明显的，对吧？所以说，如果在牌桌上把一张牌翻过来都没有人看见，那这个老千就不得了了。你看初级的老千可以像这样，有看到吗？刚才一瞬间，你看把黑桃 K 翻过来了。好，咳嗽其实只是个假动作，迷惑你的。接下来点更高级的，一瞬间把黑桃 K 翻回去，再把另外一张牌翻过来。好，有看到吗？就在一瞬间，你看就把黑桃 K 翻回去了，然后风块勾翻过来了。好了，这个蛮简单的嘛。天才老千，轻轻一丢，你看，同样可以办到把另外一张牌翻过来。好了，不要太惊讶，曾经我以为这是天花板 ，no， 远远不够啊！因为有一次呢，我遇见了一个真正的江湖大佬，好，江湖大佬，他让我理解到了一句话，就是天才只是去见他的门槛。没错，因为他可以控制一整副牌。刚好那一次呢，有个年轻人向他挑战，那个年轻人把牌一下子咵抢过去，他说：“我来洗牌，你随便我怎么洗，你把最大的牌给我找出来。”好，然后二话不说把牌分成了2叠，好，差不多的2叠牌，你看像这个样子一正一反。等一下，像这样子啊，因为这样子的话，对，这样子均匀一点啊，差不多2叠牌是这样子。好，然后呢，洗到一起啊，很粗鲁的，你看正反，纯的就是捣乱嘛。你看，有正有背，有背有正啊。就是这样子，大佬什么风浪没见过。但是呢，当他拿到这个牌以后，我从他的表情上看见他有1秒钟是有点懵逼的，因为除了顺序以外，正反都乱掉了，对不对？好，但是呢，不愧是大佬啊，他非常的叫做冷静，他第一时间就是反应过来啊，一定要先分析牌局，对吧？比如说先看看这边牌 ，OK， 好，他看到这边牌大概是这样子，好，另外一面 OK， 大概是这样子。好，他心里面大概就记住了一些牌，然后呢，像这样子把牌洗一洗，然后切一切，好，就像是这个样子。最后，假装咳嗽一下，你有看到吗？就在咳嗽的一瞬间，他把其他的牌全部都翻过去了，唯独留下了1、2、3、4张 A。怎么样，年轻人？看完还敢跟陌生人玩牌吗？远离赌博，切记。